点啊，你打点咧讲话人吼，你即个发来布施，你未来是你得到聪明甲智慧，你的聪明甲智慧你也好，聪明你会做好，是安那，你有法师，你即世功德的选择权，得到法师，你得到聪明甲智慧，无为师咧，你得到啥？健康长寿。你若看伫遮，你面涂骹呢，伫遮咧切佛道呢，伫遮咧创造，这叫做无为师。你未来世，你即世你得到健康长寿。学迄个单位，黄经理个单位，一个说关性，伊咧切佛功德，点来困咧2、3点钟。我讲关系，这佛功，这桌啊吼，互你甲切到已经吼，拢已经吼，你拢大了拢切到变细条去啦，安尼啦，不过这严重，意思就是可以切到足紧的啦，若切困袂咯，规个嘛拢咧切咯，正10啊几岁，得10几岁，啥物人个身体对会着，做不了10年啊，做不了10年啊。人也是啊，要切佛堂的时阵吼，阮拢7点去到遐，8点去到遐，伊拢7点就去啊，切到9点仔回来。啊，搁倒来切，因某拢讲哦，煞讲了，啊倒遐就好啊，就搁倒切，搁倒录。所以无意思，你甲看，你较早咧，阮老母嘛做足济呢，阮老母94岁啊，啥物人对会着？你有看阮老母无？有无？阮老母你有看嘛吼？身体无好呢，床线拢免挂来行啊，爬山讲阮这少年拢对袂着呢，对不对？阮了咧入班的时阵哦，留涂骹芹菜，所有担落做呢，几十年，王经理了到这外国几十年，你话吼，阮老母做偌济呢？93岁身体无好呢，毋捌你用，个连哦有医生看哦，那有一看摆啊，真正身体煞够好，就93岁，我阿母，你哦保养哦，是你惊我主意呢，下经我从我主意呢，你会食到100几岁，我后可能食到100几岁，有啦，你绝对安尼有啦，阮老母就欢喜，原来阮老母无医师做偌济，所以你著看无医师会让你得到健康，较长寿呢。真济你叫伊甲看，你咧道中的牺牲，后面就做偌济迄个工作，顶落你也看，拢看会出来就对啦。所以呢，我讲见闻你受持，用精神手去去接受去行持，来加上咱人的原则，原就是原则。啥物原则？就做所讲的，为求作福，不求义物，有无？就做我即句话的。有讲即句嘛，恁就做大家一定有听过啦，无听无看过嘛，还佫有听人讲，对不对？就做去见了学做的时阵哦，你是烦恼，你是北漂的，你是创啊咧讲这话甲讲啦，你来遮要创啊？我来遮要做稳定啊，我啥物拢担都无来，才甲刺激，才讲遐大话就对啦吼。所以呢，法外原则，大愿力，大原则，我即个用不退转的心。永远袂退转的啦！我即个心爱发永远的心啦，用不退转的心啦。若讲我伫遮好好人，逐个时阵后尾啊啦，迄方面啦，嘛，爱发用不退转的心。有论困难嘛不退转，有论刺激嘛不退转，无论啥物因缘拢袂退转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发即种的心，就是安尼用不退转的心，发这个大愿心，解，你才会当体解，你才会当了解，解你才会当
去了解，如来，啥物叫做是如来？啥物叫做是如来？成佛祖拢叫是如来，成佛就有一个无？一个，拢说就如来佛，如来佛，如来佛，这拢是佛啊，才称无是如来，那是如来，真就叫做真实不变，天变地变，宇宙的万物一变，人变，所有一切一变，唯有如来佛祖伊的原则永远袂改变。伊的原则看到啦，菩萨原则永远袂改变，是毋是？会改变的，即种原则永远袂改变，对不对？真就是真实，无虚假，伊袂讲的，袂错的，真实不虚，伊袂虚假。真就是袂改变，法律就是法律，伊永远袂改变。法律真正伊永远袂改变。实就是实在，实在讲实在话，讲真理者、实理者、不空理者，对无？伊拢讲实在话。如来佛伊敢会讲白话？佛祖会讲白话呢？佛祖伊袂讲白话来欺骗众生，来惊骗惊你众生，伊袂安尼。佛祖绝对不可能安尼，对不对？伊来欺骗你要怎啊？欺骗了，伊甲有讲来欺骗你，伊有得着啥？袂当得着利益，无得着利益。即种的义理，即种的义理是最殊胜。有殊胜吗？非常的殊胜。义理到底足殊胜。如来佛所讲的真实义是非常的殊胜。伊袂空讲白话来骗惊咱，所以呢，咱爱去知影，所以呢，即个佛甲咱讲安尼，咱一定爱追求了解，虽然一个小小一种一个诗句，袂当互咱成就佛菩萨即种的果位。如果咱若真实会当做到安尼话，安尼个个人人拢可以成就佛菩萨，成就佛菩萨。佛就是到迄个境界，有到迄个水准，来引导众生在生死、在烦恼、在痛苦、在忧愁、在悲哀，颠倒错乱，上袂开放的咱引导你上会开放的看会。佛伊的重点就是安尼，所以呢，即种义理绝对袂毋变，这就是学校伊甲咱做共同研究的真心本性，这拢是真心本性即种因缘，所以呢，真心本性我当然流露，就是五念菩萨伊甲你讲一句话，是啥物关系？我当流露地狱嘛，我当流露是啥物关系？是无名菩萨甲咱讲的一句话。无名菩萨在起信论伊甲咱讲即段话。伊啥物讲？本觉
本来就是本来附属的即种的角色。每一个人本来拢有附种一个角色，角色的不讲就是咱人的特色，咱人的特色，对不对？后就是佛伊所甲你讲的。对的，本教就是本来附有即种的角色，就是佛讲咱人的特色，智慧即种的德相，是毋是？每个人拢附着，大家拢相像，拄则讲有在世，不种在王不讲，但是人拢附有即个物件，本角色。本来就有诶，原本以来你就附着，是毋是？每一个人拢附着，既然是附着，自然可以证得。大家拢会当证得，只要你有心，拢可以证得。本来就有诶哦。你有佛性，你才成佛；你无佛性，袂成佛。本来拢固有诶，安尼你啊透过修行，你才当证得。你无修行，袂当证得啊！袂当证得如来智慧即种诶德相，袂当证得着咱人诶佛性。伊会透过修行，用心发大愿心，落去快快甘愿落去修，你可以证得证灭无果。证就是真正得，你才能得到迄个有果。无迄个讲修行哦，无修行就当证有果的啦。世间无迄个理由啦。无修行哦，会当证有果吗？无可能啦！世界有做降生非常的济世，伊才成佛的。菩萨也是小常的，是生搁来死，死搁来生，生搁来死，智慧就累积安尼。所以真诶，你才会当证，就是真正去证得，你才当成佛做做爱修证，将不良的习气、毛病、顶个啊物件拢解除掉，你才当证得如来的智慧，如来的智慧德相，你才当证得的，才当证你的佛性。所以，像讲本有的，就是你本有附属这物件，你才当证得。你若无有本无的，你就无的，你就当证得。有的物件你才当证得，安尼听有无？对不对？世间的钱足济，你无去拍拼，无迄落了钱会拨落来啊。世间无迄落理由。你爱用劳力去趁钱，你钱头家才会领钱落来个，对不对？小想啊，不讲。咱人就是无法当证本觉性，无法度去证明本觉性是啥物原因？是咱人有妄想，分别执着，无明妄想执着，偏向你去放袂下。这物件甲你背住了的，所以你才不甘，是毋是？你才袂当无自性啦。你着不无自性，是有遐个物件甲你扛掉的啦。你的自性无当去降无啦，是毋是安尼？你若遐大家拢对，你着降无自性啊嘛，不甘啊，无甘袂当降无自性啊，就是这甲你扛掉的。妄想分别执着。无明妄想颠倒错啊，顶顶遐物件，甲你背出了的。但是这物件，本来就无
是毋是无？自性中本来就无这物件，妄想分别执着，想袂对福妙无明妄想，这物件本来就是无。敢有这物件无？无这物件啦。安尼，人可以去除。是不是真可以去除掉？是不是真去除本无互为本有，即句就传俾有现象。自性中本无妄想分别执着，遐无明妄想执着，是非得失好歹上面几福命遐拢无。有遐物件本身内底无这物件啦。你拢来去掉，你宁可去掉，你才能学会咱人本来性不等性，是不是？时间无不无间，以后这五念菩萨在天性论内底甲你讲的，你也发现这种的我无有思想无？我看到这种的道理无简单，赞叹。你虽然看着赞叹，你嘛是爱学参物相像。你有即种的志向发心，到底你要做到安尼，是毋是？伊有高一点点，我嘛有高一点点，是伊有过去是伊成品较，伊较去成菩萨。我的成品较歹，咱的成品较歹，咱即刻可以这样修正，是不是啊？所以呢，咱会知影，所以呢，本觉本有，不觉本无，你这大家安尼较有清楚。我看有清楚，无清楚搁点讲时间就过了，对不对？咱若来讲性本来就有诶，咱若无觉性诶时，本来就无学这物件甲你牵诶，学问甲你牵诶，啥甲你牵诶？这无诶物件，这本来就无，你会扫掉啊！这粪扫袂使放伫心肝内啊，会洗痰，会洗歹诶物件啦。若讲粪扫无流过到门仔站，烦恼就无咱诶运，有即句话。粪扫心肝中，若流伫心肝内，甲扫掉，安尼烦恼就无咱诶运，无咱诶运啊，痛苦就无咱诶运啊。互我做一个结论。说就是真诶，但是心都唔对啦，用想讲这5分讲嘛是讲对句，就讲讲一个，你讲空生五分性，流水色上心，这5分，不简单啦，不简单。讲财讲钱金银财宝拢总讲，所以一切的物件无明妄想想袂开放的执着所有一切拢总空，是毋是拢爱空？无空你就袂当去见妄性啊。对无？人拢总爱空，就照讲本来无一物，
好处人拢总无，人拢总空，经营财宝选择买落，拢总空，对无？心中有痛苦，有挂碍，有上帝亏，有放袂下，有甲人结婚时有甲人创啥的，你拢爱空，空有好用无？空上好用的，毋是阮空的空呢，真空会当生命，因为空呢，对不对？空山，你才会当开悟。心中有空，你才会当开悟你的佛性，你才会当亲近着你的佛性。本来是不生不变、不垢不净不增不减的，人生所有一切办法的，对不对？安尼好无？安尼心空有好无？安尼心空烦恼无了，咱的好。心空你生活就自在，无挂无碍。心空你就无烦恼，无痛苦，对不对？安尼空有好用无？空做好用的，你毋讲空的。这讲话本就是心空，诸佛菩萨嘛拢心空，咱拢无空，咱拢袂当体悟有性，对不对？咱的无空的时阵，咱的气性、品性、惯性，足侪如来有性拢总无去。地位德上拢无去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空山水才咱悟佛性，对不对？流水，啥物叫做流水？流水是清净的流水，就是代表咱人的心亲像清净的流水相像，好无？心清净就是无一点不减嘛，烦恼嘛无我的份，痛苦嘛无我的份。烦恼嘛无我的份，翁对我歹嘛无我的份，某对我歹嘛无我的份，大拢总无我的份。你心才会清净呢，是毋是？某歹，对不对？会顾家就好啊。囝还嘛读册，就乖乖就好啊，对不对？翁歹，会趁钱就好啊，有当来困就好啊。是毋是安尼？安尼是毋是拢总是心拢清净？清净。心安有清净无？有。你要要求偌好？你要要求偌好，你敢无想讲我有迄个命无？有迄个命无？互人会对咱好无？对不对？咱倒无回光返照一下，敢是？咱的心清净，咱的心就清净的流水。你才会当去识着识透。咱有一个禅的本心，禅心就是讲佛的心，你才能流露出你佛的心呢，对不对？禅心就佛的心嘛，如来的心嘛，菩萨咧听囝的心嘛，听还是天官心嘛，某爸仔某咧听囝的心嘛。所以呢，咱爱清楚这点，上升。包括这个所有一切佛经咧所讲的，就是拢开悟的佛开悟的祖师所讲出来的一句话。咱今仔日有去看到，安尼咱是毋是法喜充满啊？法喜充满嘛会当听了即种的法门，逐个拢证即种的法门，以未来世虽然无成佛来讲。你后出世来听了即种法门，保证你法喜充满。你看了即种的上乘，即种的道法，你真正你参与相应。你所要追求就是爱，就是这物件；你所要爱就是这物件。因为即种的法门，才会当互你在生死一种的处愿，达到究竟解脱即种未来社会做作，当到西方极乐世界。毋是你讲因果，讲啥？迄是5、6钟啦，互我打球落迄阵，听落因果尔，欢喜到，即摆咧修已经到即阵已经拢过了10年，对道法的即种的提升，相信咱诸位已经拢足清楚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经看、道听、道闻，安尼你去成佛。
聚会足济啦，无吼，那边千万条吼，你遇到这个是困难啦吼，今日咱超过4、5分啦，不做生态个真济，放下点个水，注意前言，大家都搞好一个指导互我学习了解的机会啦，咱讲了无详细，是啥，我问咱注意多多这种了解，如果有这个机会，互我更加用心，搁会当做讲，互咱讲一听就拢当清楚，清楚咱免经过补，免经过补，你就拢总知影。像囡仔咧也是问了，个计划到底以为，不就就好啊，免去经过大脑这个，经过大脑哪好处啊？自然哪好处，因为你有印象，自然你讲，你写，你就爱想，毋是你家跳我咧讲，你来想，即问题讲啥？我咧讲啥？讲师你讲的，有些时候后生人代表咱的文化有新鲜，讲无相像的时阵，就文化较无新鲜，较无新鲜是咱用讲的所在嘛，你上早咱各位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感谢各位。谢谢。感谢王讲师慈悲，田道一起功，坤道一起功，恩在一起，解脱无一的人生。谢，他们。再来是净化尴尬时间，现在咱以热烈掌声欢迎陈讲师。谢谢。